Lately, I've been losing sleep, dreaming about the things we could be. 阿里乌出现了，这球还真是漂亮，让我们再看一次重播，回顾他精彩的进球，一个成功的超截。哇哦，灌篮了 ，Good job， 野兽灌篮，单手扣篮，精彩啊！这球还真是漂亮，让我们再看一次重播，回顾他精彩的进球。球传到外线去了，回传，判断的非常准确。球到轮到得分，今天的手感非常好。让我们看一次重播，空手切入的时机刚刚好。阿里乌空中接力，阿里乌空中接力投进，完全是不讲理的打法。这球还真是漂亮。好球，双手暴力灌篮，这球灌的威力十足，连篮筐都在发抖呢。阿里乌空中接力，漂亮的阿里乌接到球之后直接灌进去了，非常有默契。他们领先对手两分，跳投，灌篮王回传，单手扣篮，精彩啊！这球还真是漂亮，让我们再看一次重播，回顾他精彩的进球。阿里乌出现了，球进，目前领先对手三分。这球还真是漂亮，让我们再看一次重播。好球，阻挡犯规，要来进行罚球。都给抢回来了，灌篮，单手扣篮，精彩啊！这球还真是漂亮，有点急着出手，好球！比赛结束，恭喜他们获得这场比赛的胜利，他们拿到了本场比赛的第一波球权，准备开始进攻。好球，他投进了今天双方比赛的第一球。现在进攻时间还剩十五秒，快传到前场，立刻飙出一记三分球，防守篮板，球传出去了，阿里乌出现了，投进，完全是不讲理的打法。这球还真是漂亮，让我们再看一次重播。传球，在边线出手了，三分球进了 ，It's good。单手扣篮，精彩啊！这球还真是漂亮，让我们再看一次重播，回顾他精彩的进球。我传出去给队友，跳投，空心球应声入网。时间快到了，看看两队最后要怎么进攻。拿球，找寻机会，双手灌篮了，终于出现，球进了，同时还造成对方防守阻挡犯规。小卡的进攻时间快到了，赶紧出手，漂亮，进了，目前领先对手一分。传球 ，Chris Paul， 好球，James Harden， 快速传球，阿里乌空中接力，双手灌篮了，抓下了一个进攻篮板，这个进攻篮板相当关键。嘿，又是一个成功的超截，单手扣篮，精彩啊！攻中的大力扣篮，是一名年轻的天，被超掉了，这球传得太危险了，传到，哎，成功的超截。阿里乌出现了，漂亮的阿里乌接到球之后直接灌进去了，非常有默契。寻进攻机会，球进了，同时还造成对方防守阻挡犯规。